各位朋友，欢迎回到罗爸享乐生活，记录生活，生活记录就从今天开始啊。随着罗宝贝一天一天的成长，对事物的认知欲越来越强烈。那专家指出，1到3岁是学习成长黄金阶段，不管是在语言、社交、理解力上面，都是学习最快速的阶段。那柔爸一直在思考有哪些事物是适合用来刺激柔宝贝学习成长。那我们今天就带柔宝贝一起去培养一下文化气质。好，那我们就出发，一起去培养文化气质吧。Let's go!OK， 我们现在来到宜兰的中心文化创意园区，我们现在参加一个艺术制造季的活动啊。它这边是整合很多的戏剧活动，有互动式的一个活动啊，我们来参加一下。这边是强调一个戏人入戏的一个主轴啊，我们一起去看看，好像这边还蛮多活动的啊，我们去看看吧。好，那我们这次是来参加艺术制造季的一个由南洋艺术团演出的悬壶传说。带柔宝贝来看一下适合大小朋友一起观看的科幻戏剧，我们去看一下。悬壶传说，时间马上就到了，那我们一起用掌声来欢迎南洋戏剧团带来的《悬壶传说》。OK， 哇，其实中心文化创意园区这边还蛮大的，不过如果好天气的，要记得做好防晒。这边太阳还蛮大的，那在表演场地还是有遮阳的，所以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可以到这边来看看。现在活动期间是9月22日一直到10月14日，有办艺术制造季，那有南洋戏剧团每周都会有演出一个悬壶传说吧。如果各位有兴趣的，可以带自己的小朋友或是合家来观赏这一出适合大小朋友观看的一出戏剧吧。我们一起再去看看吧。
中心文化创意园区是原本中心职场重新在活化利用的一个园区，我都有空可以来看看。结束了，这边中心文创园区其实场地还蛮大，可以带小朋友来这边活动跑一跑，只是说很遮阳设施比较少，那它也有室内空间的服务中心呢，里面还有冷气开放，好吧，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不妨利用周休二日到宜兰中心文创园区来走走。它这里都是免门票，是一个蛮不错的去处。所以朋友如果喜欢罗爸影片，记得订阅罗爸频道，罗爸每礼拜三下午6:30准时更新影片。各位朋友，我们下礼拜见了，拜拜。